是中午12:37，投资看非凡抢先报，市场女王曙芳分析师午安，你好。明娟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啦，离那个缺口还有1000多点，不补没有关系。但是台股演出了金金涨，小股飙翻天，但是轮动的速度可是很快的哦。对，我觉得台北股市在今天里面真的是称之为大风吹了哈。那也就是说，你每天都要猜猜看大风到底吹什么。那今天又开始吹一些跌升反弹的个股嘛，机器人就是在这一波其实跌幅相当深，因为它之前因为筹码的问题，所以大部分的股票都历经了腰斩，所以在今天里面，不管是在整个机器人的上银微这个集团来讲是大银微是呈现上涨的。那另外部分来讲话 ，BBU 的部分里面，因为报纸上面登说，AES 说我的业绩不错啊，哈，那 AES 也带动到整个新胜利这一类型的个股里面呈现了一个上涨，那甚至机器人的和春也呈现了上涨。但是在昨天，有时候台北股市在最近里面，为什么大家都做很短，当日冲啊，隔日冲啊，哈？你看，如果你不这么做，昨天大跌的安控，今天一开盘就往上带。昨天大涨的支付，你往上冲的时候，你去追，现在就往下杀。所以我觉得怪不得这个盘大家都喜欢做当日冲，就是因为呢，你过了今天，你根本不知道明天到底台北股市的续航力到底多少哦。啊 ，OK 哈，就是今日事今日毕，不是你过去也教我们吗？但是实在轮动的速度实在太快。你看安全监控本来有几档呢，什么泽固啊，还有这个什么深瑞，他们都去被关紧闭，对不对哈？但是今天呢，天悦电啊、奇偶啊哈都有亮灯涨停。好了，我们就一个群一个群来看好了。昨天最强的软体股啊，今天也开高，然后进行这个震荡的情况。电子通路何尝不是呢？那一档很勇的安驰，今天也是上下的洗刷。不过今天呢，涨停板的加速到目前为止也快逼近50档哎，曙芳分析师。对，其实台北股市今天涨停板的个股上面而言，比昨天的量大了。好，我就说台北股市为什么在昨天里面就真的涨停板没什么可看，1000张、2000张、3000张，因为今天有换到一些通路嘛，我们说通路有点取代，我说。本来通路昨天是取代安控，就安控今天也强，那只好取代支付，就支付就被杀下去了，对不对？你看勤雅，它这个有2万张，新胜利也有3万张，好，天悦电有15000张，其他大概就是没有量的。那和春是机器人也有量，那友成科技也有量，那其他呢，好上影的部分也有量，好新能高也有量，所以就是说他开始去找一些整个一个有量的个股，我觉得这是好事情了哈。那再加上整个一个台积电、联发科由黑翻红嘛，红海有事。大家知道为什么要这样子的原因呢？因为台北股市一开盘，在涨什么安控个股，在涨支付个股的时候呢，通路个股的时候，预估成交量只有1700亿，那真的是很可怕。指标到指标80附近，只有1700亿，这没办法。后来就开始呢。0050的成分个股齐力拉抬，真的是齐力哦，货柜、金融、电子齐力拉抬，稳住之后呢，又开始带动到整个机器人。那现在的预估大概是2200到2300亿，但说实在，这个量还是不够了。所以我们在这边里面，在昨天就讲，那台北股市既然没有办法量增破，就整个一个确认 W 底型，那这个就会变成什么？叫做上升股票箱型。就看缺口、看季线，那没有办法看等距离测量涨跌幅。那我觉得，既然呢很多各国家的一个高点都有回补到股灾的一个缺口，那我们在这边里面就可以画一下哈，台北股市里面来讲话，其实如果你画一个上升股票箱型，其实也有机会到股灾的一个缺口哦。好，还离今天的20200哈还差这个1035点才能够补这个缺口，还有1035点的努力哦，但是就有演出这个量缩金金涨的一个态势哦。那台币今天有1.7%的升值，哎，曙芳分析师。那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可能在短期大家不会去想到啦，不过在6月份的时候，请大家稍微去做注意哈。也就是说，
如果台币到6月底还是升值的趋势不变，收美元的个股会有很多的汇退损失，除非你有做远期外汇的部分，那你可能就要找一些整个一个订单的来源，它可能不单纯是来自于美国的，那这个部分里面它就会比较安全。那我觉得现在讲这些，因为大家会无感没有感觉，可是等到6月份的时候，可能就要稍微注意汇退损失这一块。目前看起来还蛮严重的，因为它是急升的一种方式，会造成整个在未来里面来讲财报的一个影响度在第二季里面。那因为6月份有影响，但是它毕竟是8月15号才公布嘛，所以这个部分现在讲会有点早，但是未来可能就会影响到未来的走势哦。OK， 那的确今天盘面呢能够点放的这个族群哦，真的也蛮多的，包括呢这个电力公司啊，这个伊比利半岛就是西班牙、葡萄牙有发生这个大规模的一个停电。当然，法国也间接的受一些影响。我们今天台股电力公司也能够续得上电啊。我觉得其实现在的台北股市我用单股的洗礼也来做形容也就是说你今天看机器人嘛或者是刚刚民间谈到的电力公司，其实国外的电力公司跟我们台湾的电力公司哪有什么关系？有，不然你要卖电给他们吗？根本一点关系都没有嘛所以我觉得在这种过程之中里面来讲话，就是一个引动的题材啦。我们都要跟欧洲买煤发电了，我们还要卖电给他们吗？不太可能嘛那另外部分来讲的话，我们台湾也要决定了因为到底要不要核能，还是要绿能？因为如果要 AI 的话，其实绿能是不够的，而且我们的电费上面的一个调幅上面来讲话，会有很多的亏损。那这是政府自己去做决定，跟我无关。但是刚刚明娟谈到这个问题其实那就是一个题材，跟我们台湾来讲我们台湾电都不够了，也不太可能去做卖电的动作对但是今天台股电力公司跟电力供应有关，甚至绿能的部分呢，这个节能这一块今天也是有本事有表现那这个在这里进行那种金涨不过这个机器人这个真的很快速就集结。我们也看到这个机器人相关股涨停的有和春、隐汉、台湾精锐、宾台、新汉、值得、上银、生态、大银维、所罗门这个东台还有高峰还有昆银也都有8-9% 的一个在机器人下面的相关股。那我们把目前最新买单敲进股跟投资们来做个报告，包括了有东台、01、民意、大成钢、华通、台塑、联军、国桥、波洛威、华邦电，这是目前最新买单敲进股。署方分析师。对，在这个时间点里面来讲的话，的确我们看得出来因为有一些个股上面在第一季的财报还不错，有开始去做一些拉抬。那3450的联军，因为它是下半年度以后它的基期才拉起来，第一季里面来讲的话，应该会比去年同期里面成长，它是毋庸置疑嘛，因为2月份就0.7，去年里面的第一季才0.31所以这一定是大成长的部分。所以这就是财报卡位股，就像我昨天讲的有一些在卡位第一季财报好的，那 AI 也是其中一个，那 CPO 的部分里面也是。那这里面来讲话，当然联军就是因为投信由卖转买这个部分里面来讲话，这个部分就稍微去做留意。那另外部分来讲话，我们可以发觉到整个一个 BBU， 刚刚明娟是讲金能高是吗？那金能高的部分好，对，好，那金能高的部分在今天里面来讲话，也跟整个 BBU 里面是一样的今天是突破了颈线，但是不带量。那我们有讲过，不带量的突破，那麻烦你请尊重季均线的反压那这主要的部分还是来自于 AES 啦，或是在整个一个我们看到的其他的个股上面新胜利所带动上来的。那至于3163的波罗威，应该是跟联军刚刚一起带动上来，所以我觉得台北股市在目前波罗威今天的量不够那你就不用过度的去做追高。在今天里面来讲话，应该主要就是明娟刚刚谈到的一些机器人跟一些的 BBU 在今天都突破了颈线，不过刚刚谈到6215的和春也不带量，所以像这一类型的个股上面，只要是不带量突破颈线的就像我们台北股市的大盘
麻烦就要尊重季均线的一个反压哦。OK， 好，那包括了今天 OTC 的表现还是优于集中市场。那投资朋友呢，看到这些族群性的快速轮动，如果制作人也把这个处置股，因为昨天又有很多处置股来报道，处置股表现也不弱哦。在处置股当中呢，这个这个泽固啊、航特啊，很多也都是在安全监控当中，对，安全监控在昨天大跌嘛，哈，因为资金被那通路吸走了。就安控今天又大涨，所以我说，我刚才就讲说，现在大家要做当冲，看起来我也不能够反对，因为这个台北股市哈，这个真的是大风吹的。有机器人 BBU 又加入这一组啊，一组。对，所以我就跟他，那就是因为有一群人就不愿意追涨的，好右上角的，就去追跌升反弹。机器人哈 BBU 就是右下角嘛哈，所以就是右上角跟右下角的抉择了哈。那3434的泽固呢，在目前来讲话，它是呢沿着5日均线又往上带。不过这档个股如果马上短期中就要过前高74.9，那我就提醒大家，就不要过度去做追高，因为它会双背离，因为它的量能上面是出不来。像这种个股上面，可能就要稍微去做留意。那尤其在最近里面，台北股市又不是只有涨哈，不是只有涨整个资福跟安控哈，现在连豫创随便老板讲话都可以涨了，对不对？所以你只要跌升，就会跌出一定的价值。那这样的话，很多的个股，你喜欢做跌升的啊，你喜欢做右上角的，那这个部分里面来讲话，都可以各取所需哦。OK， 好，这个都两一组啊，轮流来担纲盘面的重点。那我们再占用您30秒时间，把今天的符合出量，因为集中市场到目前才1867亿啊。那我们来看出量股的有和春、勤雅、新胜利、新能高、弘毅股、信利、讯州、华兴、世新科、01、广环科、元金、永丰金、明旺科跟宝一，这个都是比昨天有能够亮出来的前15名。属方分析师，所以在今天里面来讲话，刚刚和春我们已经谈到了嘛，哈，那6140的一个讯达呢，它开高走低，这一档个股我真的就建议大家就尽量当。昨天量很大对，但是因为这种它这个上下影线真的是，而且频频出现上影线，我不太喜欢频频出现上影线的股票，那就代表当冲。或是有人里面来讲去做一些调节，而且它的融资的水位一直资券同增，那像这种个股就是在里面的人很多哈，所以这档个股上面，我觉得你就是以5日均线当做你强弱的关键点。3029的01呢，主要的一个原因是大家都看那个整个支付概念个股里面一直涨，那01是原支付概念个股的主流哈，那获利也不错，那也是 NVIDIA 的一个代理。那我觉得这个个股上面，你说要像整个一个华宏之或华金涨很多，我觉得不太可能啦，因为呢基本上它是前一波的主流，但至少它的获利还算是稳健嘛。好，那我觉得像3029的一个01，我就会建议大家就是以区间箱型去做操作。那今天的量到季线微幅的不够，所以你要稍微尊重季线的一个反压。至于整个一个宝一，就是军工国防概念个股的强势个股。不过这一档个股，因为军工国防概念股我们常常听到，但是你可以发觉到，并没有很多股票是标的哈。台北股市最近喜欢标股这种叫温和上档的上升股票，相信就是宝一。那我觉得这一档个股就是破了月均线，你就要走人。那目前还是按照上升股票相信去做操作哦。